कि यू वेरे ये समझ गया थे साहब ने यू को आए यू ये तो समझ गया थे ये सुन तो बताइए हां यू बैठो ये नो बैठो यू तो बताइए से बैठो कि वो समझ चिमसी मां大家好，我是阿阳，去我朋友家了，在我朋友家玩，玩了3-4个小时了。我女儿在我朋友家拿了吃的，看拿着呢，拿了很多。哎呦，哈哈哈！现在回家，再不回家，等一下就冷了，穿的有点薄。冷了。对，等一下冷了。刚才傻大姐给我打电话呢，说让我回家呢，她等一下冷，她赶紧回来吧。那时候我刚刚从我朋友家出门，出他们家门就接到我老婆打电话了，到家了，这两个在做饭呢。看，这是啥？牛肉。鸡肉。一会儿牛肉，一会儿鸡肉的。他们出去了，我问他们出去干啥，他不告诉我，他给我打电话。那时候我刚到我朋友家，他说他出去有点事情，他说你们等一会儿再回来。结果在我朋友家玩了几个小时，我回来看他们现在正在做饭呢。今天不对呀、啊，你做这么多吃的干嘛？没得意思，他们的。嗯？这黄瓜。哎哎哎。柠檬，太酸了。等一下。等一下。看鸡肉，鸡肉也多呀，那里面还有呢，还有土豆。这么多，这可不是2-3个人能吃完呢。他们还买了很多米过来，看来他们要把这个米全部做完。不知道等一下要不要做米？嗯，这个还搞得和真的一样。等一会儿我再跟我说。现在我不知道干啥呢，我也不知道他们做这么多饭干嘛呢。啊，我大舅哥他们过来了，他刚才说等一会儿就知道了。他做这么多啊，原来是他们要过来。我说做这么多饭干嘛？看这个穿的挺漂亮的。哎，他穿的这个衣服好像是我女儿小时候穿的吧，我女儿1岁多的时候，2岁的时候穿的，有点像，不知道是不是，看着像。我女儿之前也有这样的衣服，但是小了，不知道是给老大家了还是给老二家了。这衣服你看，这个大丫头今天穿的，还有这个二丫头穿的。其实这个大丫头现在知道讲好了，她知道怎么去穿衣服打扮自己了，然后就是她也知道穿什么衣服，上面穿什么衣服和下面穿什么衣服，然后去搭配着穿。她现在已经懂得这些了，因为现在毕竟已经9岁了。这个穿的也挺漂亮的，老二穿的，他们这个老三穿的是西装。啊，老三穿的西装，这个穿的礼服。嗯，萨迪卡衣服，安吉拉衣服，也是。啊，这对我老婆一说，我想起来了，这是我朋友，就是我女儿过2岁生日的时候，我朋友给我女儿买的。刚才我老婆这样一说，我想起来了，啥情况啊？这是，他都来了。老大家过来，老二家也来了。我说我丈母娘做这么多饭干啥呢？啊，这个穿着小西装在这转圈呢。又有人拍门了，看这两个在这蹦呢，一个在这蹦，一个在这看手机，啊，在这玩呢。哎，怎么了？啊？你为啥要这么的眼神吗？又过来？你为啥这么的眼神就不带啊？你白头也是，你白头，你有什么白也是白头，给我什么惊喜吗？有 happy birthday 也是 ，no， 没 happy birthday no， 有没 Pakistan 也是，没有也是 two 也是，当然有 happy birthday 也是。有也是孤单，老孤单，别个也是，在这看那也是，有，有，有，没有姑爷的姑爷，哈。你玩意儿什么？ No， 没有，小爸爸的。嗯。阿爹呢？没还有我的意思，有菠萝意思？有芭比意思，波纹意思？加拉鸡，
哎呀，其实说实话，今天并不是我的生日，因为我的生日还有二十天才是我生日。他说上一次就是我过生日的时候，他说就是12号过的，2月12号，所以他以为是这次生日还是2月12号，他就瞒着我和我大舅哥大舅嫂子还有他姐姐家就说了。所以刚开始我还不知道，我说今天我抱着我女儿去我朋友家玩，他怎么跟我说等一会儿再回来。这个屋子我回来的时候门关着呢，我没有到里面去，所以我也不知道，因为我还以为他们害怕老鼠进去了，所以就没有开门，把这个门杠起来了。看他们这里贴的这个气球，我女儿在那里和我二舅哥玩呢。看他们在这坐着，我说我丈母娘和我老婆他们两个做饭做这么多干嘛的，我以为只是我大舅哥他们过来，当时我还想，我说这也不够吃啊，不是不够吃，这也吃不完，没想到还有人，不知道等一下还有没有。bus later you may have no bus no bus。 哦，他就和这么多人说了，其他人没有说。看那两个在那里自拍呢，拍过来拍过去，两个人又扭又唱呢，又拍。我大舅嫂子在这边拍，看这屋里面还有几个人在这里。我女儿刚才也拿着手机在那里自拍，在那臭美。拍照怎么拍？啊，拍吧。哎，嘿嘿，还够不到，看自拍呢。哎呀，哎呀，拍吧拍吧。哎呀，还用手掐着腰，哈哈哈哈，高兴呢。看这个小的在这扭过来扭过去，哎哎哎哎，那一页揪了揪了揪了。哎，那里面是面，等一下他抓一把面就撒出来了。好了，今天视频就录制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收看视频，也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我是阿阳。